右倒库操作步骤。步骤一，挂一档，低速进入考试区，至考试起始点。当间线与黄色虚线重合时，停车。上线后，车身距7米线 1.2 至 1.5 米。步骤二，停车超过3秒后，挂倒档，低速行驶。当左后视镜刚好盖过黄色虚线时，方向盘迅速向右打满。步骤三，看右后视镜中，根据车身与库区右前角线距离，做调整轮入库。当大于30厘米时，向右打轮；小于30厘米时，向左打轮。步骤四，当车身与库区线平行时，迅速将方向盘向左回正。看左后视镜刚好盖过库区左前方横线，停车。左倒库操作步骤。步骤一，停车超过3秒后，挂一档，出库。车身与7米线重合时，向左打满，至考试起始点。车头盖过7米线，停车。步骤二，挂倒档，低速行驶。看左后视镜中车身与库区左前角线距离，做调整轮入库。当大于30厘米时，向左打轮；小于30厘米时，向右打轮。步骤三，当车身与库区线平行时，迅速将方向盘向右回正。看左后视镜刚好盖过库区左前方横线，停车。步骤四，右出库，参考左出库方式驶出考试区域，倒车入库项目完成。三。